来看屏东小琉球，这漩涡是愈来愈少，地区海草一直生，食海草的气胆、海胆呢就愈来愈多。然后游客去插到，也会去影响到水文件生态。为了要维护这生态，屏东县政府准备要加两种气胆，袂搁再列做是保育的物种。7月开始呢，当地水文件也会收观光保育费。秋正头正国发乌，游客5月初来屏东小琉球畅水的时阵，去海胆插到，引起芳寿英。不过讲到海胆插到人，当地观光业者讲这是真殊常的代志。我跟潜水店家反映，就说：“你们怎么没有给手套？这个海胆那么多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常常有人被刺到啦，大家就是觉得被海胆刺到很稀松平常。”可以温水42到45度 C， 浸泡30到90分钟，没有改善或是伤口有感染发炎的情形时，那应尽速就医。规定的游客来钓竿台参观，卫生所提醒讲，耍水、唱水应该要穿专业的唱水衫来预防气伤。小琉球沿海两种非主要会当食的美食长海胆啊，甲烤翅海胆，这几年生团伤过侪，除了伤人以外，佫影响食物甲其他的生物的生态。县长有去上紧7个会甲因按保育物种除名，而且嘛讲，大海片的海胆当咧快速增加，有充分的食物来源，然后又少了天敌哈，那它的天敌很多可能就是被过去的那些过鱼哈都影响，所以就是数量变得比较少。这几年小琉海一个漩涡覆盖率减少，和藻类一直生态，甘蔗嘛有海胆大出。为了防止海域资源继续减少，县府对山腹顶3大钓竿台做游客总量管制。7月份开始，佫要收观光保育费，不过游客看法拢无相像。收那些钱，可能没有人要去了。还好啦，因为海滩还是必须要有人维护。唔拿收费，县长嘛甲五鸟贝甲漩涡列入保育物种，为了确保生态平衡，县府用各种办法嘛呼吁游客来配合，共同来推动琉球的生态保育。记者综合报道。